身高是努力也无法改变的，对运动员来说更是残酷的事实。188.5公分，这是当今网坛世界排名前12的平均身高。为什么只统计到前12呢？因为第13的阿根廷好手证明了，不是只有高个子才能在职业网坛生存。仅仅只有170公分，他是 Diego Schwartzman。网球比赛可以简单分成两个部分，发球和接发球，双方会轮流进行。男子网球高大的选手普遍来说，利用身高优势，动辄能发出超过200公里以上的火球，对保住发球局非常有利。而国外网站的资料统计，Diego 的一发平均速度大概落在165公里上下，二发更掉到了135公里左右。这种速度对职业选手来说，如果角度发得不够刁钻，很容易变成致命的威胁。但这样的弱点并没有击败 Diego，即使对手将他的发球轻易的回击，他也很擅长在底线做第二波的拉锯战，等待适当的时机，抓住那刹那的机会展开反击，在逆境中开拓出一条生路。7岁开始接触网球，加入家乡的俱乐部球队，偶尔也踢踢足球。随着时间的过去，他渐渐将重心投入在表现比较好的网球上。但是到了13岁的发育阶段，医生却告诉他一个晴天霹雳的消息。医生认为他的身高不太可能长超过170公分。这个消息对当时的 Diego 来说非常沉重，甚至差点放弃成为职业网球选手的梦想。不过幸好他的家人们并没有因此跟着消沉，反倒是不断地鼓励他，不该被身高影响，继续勇敢地追梦。能有今天的成就，家人绝对是原因之一。身负职业后，每年都有着显著的进步，稳定性也越来越高。目前还拥有3座 ATP 巡回赛冠军，而且不论在哪个层级，生涯在红土赛场上的战绩都是最好的。我想这应该跟球弹地之后的速度有关，红土颗粒对球速有减缓的效果，对于擅长底线防守的 Diego 有更多的时间跑位移动。另外，在接发球上也有自己的诀窍，常常利用踏步往前，再做双脚垫步的方式，给自己启动的动力，对来球做出反应。也会根据对手的状况观察，选择踏入场中压迫对手，或是退后3到4公尺的距离防守。好几次看他的比赛，都以为对手的球已经穿越了，或是掉到前场的小球，好像来不及，却都在最后一刻让他守了下来。对球距离的判断和移位速度，大概是 Diego 最成功也最可怕的武器。最近几年在接发上的数据总是名列前茅。2019年所有球员中，接一发的赢球率 32.7% 排在第三，接二发的赢球率 56.1% 更排在第一，代表对方如果一发没进，有非常高的几率会丢掉这一分。总体来说，在接发球局的赢球率 31% 也排在第三，堪称货真价实的接发高手。Diego 没有傲人的身材，家境也不富裕，小时候还要靠卖手镯饰品筹措比赛经费，不是生来就有幸运的条件，我相信这也是大部分人的心声。不管你是不是运动员，总有些外在因素是我们无法改变的。与其埋怨，不如思考如何创造自己的优势。看起来困难，但不是没有可能。好的，以上就是今天的 X 球探。如果有带给你一些启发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，也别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次再见。